今天我们一起思想马太福音第十九章，永恒看今日。我们思想从永恒的眼光来看今天的婚姻、今天的孩子跟永生的问题。这章经文，法利赛人问一个问题：可以休妻吗？而在律法上，摩西许他们写休书就可以休妻，而耶稣回到神起初创世纪，神创造造男造女的婚姻，而且这是神圣的，并且只有为了淫乱的缘故才可以休妻。耶稣把婚姻拉到神圣、神创造原本的心意当中，是神圣，是神所配合的。并且有人说，那这样子这么困难，不娶不嫁吧？而耶稣说，这是神给人的恩赐，换言之，婚姻是神圣而且是从神而来的祝福，我们要慎重的面对对待，不要混乱。第二个，有人把孩子带到耶稣面前，期待耶稣为他祝福，而门徒就责备这些小朋友不懂事来乱的。而耶稣回答说，让孩子到我这里来。耶稣为他们按手，并且耶稣教导门徒，因为在天国正是这样的人，地上的眼光看不起那些小萝卜头，那些不重要的人，但是耶稣看重，耶稣珍惜宝贝。接下来第三个事情，是一个少年的官来到耶稣面前问，我如何承受永生？耶稣告诉他，你要守律法，而要守，不可奸淫，不可杀人，要孝敬父母等等。而这个人说，我全部都遵守了。耶稣爱他之后，给他一个命令，是你要变卖所有的，周济穷人，还要来跟从耶稣。得永生的道不在于我们守了多少的诫命，而在于我们跟从耶稣。但很可惜，这个人因为财宝很多，就忧忧愁愁的走了。而耶稣说，财主进神的国很困难，比骆驼穿过针眼还要困难。门徒就问了，连这么有道德、这么有钱的人都不能进神的国，那谁能得救呢？耶稣说了一句重要的话，在人不能，在神却都能。我们的永生是神给我们的礼物。而门徒问，我们跟随主要得到什么？耶稣说，为了主的缘故撇下房屋、儿女、妻子的，要在今世得百倍，来世得永生。我们放下地上的，却得着天上那个更美更好的。弟兄姊妹，呼求主今天把一个新的眼光赐给我们。婚姻是神圣，神所配合的，孩子每一个小人物是神所珍惜的，永生神的礼物值得我们变卖所有来得着，跟随耶稣。我们低头来祷告，呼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用神永恒的眼光来看今天的家庭、今天的婚姻、今天的每一个小人物，回到你的心意，也更呼求主让我们乐意欢喜变卖所有的，我们要来跟从你，要来服侍你。这是真正智慧的人生。我们会有软弱，但在你凡事都能。我们把喜乐荣耀归给你，听我们的祷告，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愿神祝福大家。